在中国，任何一个繁华的城市都存在着大量的城中村，无数的打工者身居其中，拼命工作。他们渴望自己有一天能成为下一个马云，下一个刘强东。他们奔跑、付出、疲惫、沮丧。2014年，中国互联网大会在北京举行，众多网络巨头云集，他们都在雄心勃勃地计划着下一轮的创业风口。并没有人注意到，远在500公里之外的一个年轻人，以及他的梦想，正在一间不到30平米的仓库里诞生。3年以前，其实晋飞扬就是诞生在一个小小的城中村的一个巷子的小库房里，而且当时我可能每天也是灰头土脸，我都是可以直接一上午和我的库管去搬到100多箱面膜，就那样去做。3年以前，晋飞扬就诞生在一个小小的仓库里边。当时的日子特别辛苦，基本上我每天都是晚上2点睡觉，然后早晨可能10点来起床，基本上这样的状态已经维持了3年。这就是晋飞扬新媒体文化传播有限公司 CEO 安红。在他的人生字典里，只有勇往直前。他每一次新的尝试都意味着新的成长。他用3年的时间轨迹与跨度，证明生活中充满无限的可能性。如今的安红说起当时的困境是云淡风轻的，但事实上那一年而立之年的他，以及一个美工、一个发货员、2部手机，是晋飞扬的全部家当。在这之前，安红有一份体面的工作，电视台编导。一次很偶然的机会，让安红接触到微商这个职业。刚刚开始，他就超额完成了业绩。那种来源于心里的满足感和成就感，是过去工作无法带给他的。我的第一份工作是做编导，当时我的职业就是去采访一些事业有成的商人，所以说当时的话采访了很多的这样一些杰出的这种商业领袖。基本上我是在2014年年初开始做微商的，当时我记得很清楚，我做微商第1个月赚到了5万块钱，卖掉了40万的货。当时非常开心啊，而且当时给自己的一个感受是，就是觉得说这样的一份职业，我可以作为一个长期的事业去做。那么基本上第2个月我就辞掉了我的本职工作，在电视台的本职工作，开始去做微商。第1个订单，第1笔交易，第1次地推，太多的第1次并没有让安红打退堂鼓，而是促使她加紧步伐往前冲。由于安红之前工作的缘由，接触晋商题材人物的机会很多，采访过很多山西各界精英。在他看来，成功的人之所以成功，是因为有一种信仰在支撑着他们。这种老祖宗留下来的文化，我们应该传承下去。得益于这样的理念，他的团队发展迅速，突飞猛进。在2014年年底，为了给自己和代理们一个交代，晋飞扬举办了第1次年会。虽然这次年会花费不多，规模不大，但是对安红和她的姐妹们带来了更多的信心与动力。晋飞扬已经迫不及待地展开了他蓄力已久的翅膀。2014年年底的时候，我们就办了一场小型的年会，虽然当时只花了30万，是在一个小型的这种酒店来办的，但是当时其实我们心里面都特别开心的，因为做微商第1年，其实我们都是一路摸索着来过来的。当时那场年会只来了200个人，所以说现在回忆起来，虽然说那个年会非常的简单，非常的朴素，但是对于我来说，是我商业史上的一大步。由于团队快速的发展，他个人以及他的晋飞扬团队获得了各界赠予的称号，山西微商第1人、地推天团等等。这些称号在我们看来就是一个形容词，但是对于他和他的姐妹们，意义远不止如此。印象最深刻的一次是代理的一个品牌，当时炒得很大，但是当时他欠我代理，大概最后我们算了一下，有100多万、106万的钱不给我代理。其实这些钱都是这个代理2万，那个代理3万，然后凑上来我交到总部的嘛。那么当时他承诺是要退款的，后来了解到他可能外债欠的比较多一点，我带着代理直接奔到了厂家，我们打地铺，在那个老总办公室睡了3天，我还有一批女代理，我们折腾了3天，
可能我现在说起来是很云淡风轻的，但是大家可以想一下，几个女人去要账，而且要的是100万，最后3天下来，我们把钱要下来了。我当时的一个想法就是，如果说这个钱要不下来，我安红会自己店把这个钱给到代理商。当时就是这样一个想法，最坏的打算吧。但是我必须给我的代理们有个交代。我记得当时这100万要下来的时候，真的其实还是很不容易，大家都想抱在一块哭，但是我这个人又是很要面子的一个人，所以说当时没有哭。但是现在，回过头来看一看，我觉得这些付出都值得，因为代理他始终一直在跟着你，在做事业。闯过了一个个难关，安红迎来了自己的又一束曙光。2015年是微商的寒冬，而靳飞扬却像逆流而上的鱼，势如破竹般的迎来全面爆发。为了使自己团队的代理进步更快，安红请来培训师给代理讲课，但最后安红认为外来的和尚不一定能念好经，于是开始培养自己的讲师团队。他说，会讲课的微商一定是好卖手。于是靳飞扬商学院的成立，一举打破了萦绕在微商心头的阴霾，也为众多创业者点亮了希望之光。我记得我们刚刚开始去培训的时候很逗，因为当时没有人在讲课的，微商没有人在讲课，包括2014年我们就开始去摸索的去讲课，然后当时还被骗子骗了。我当时带着大概10几个代理去听课嘛，听完一堂课发现原来是推销产品的课程，后来就想回来以后大家相视一笑，我们自己来研究课程吧。所以说到2015年的时候，我们开始成立商学院。当时其实我们心里面有一种想法，就是我们是卖货的，我们是微商，我们怎么能去讲课呢？讲课是应该老师去讲的。所以说后来我基本上和我一些搞培训的朋友，相当于是外聘教师来给我们团队进行授课。后来我们就开始自己去培养自己的导师队伍。当时我提出了一个概念，我叫做会讲课的微商一定是个好卖手。就是说，如果你通过课程让你的逻辑思维能力，包括你的口才表达能力得到一定提升的时候，那么你的卖货能力也不会差。那么我们现在可以回顾一下，靳飞扬旗下现在能够讲课讲得特别好的导师已经突破了1000名。那么为了这个目标，我们努力了整整2年的时间。2015年底，一场心在一起，一路有你的微商年会闪耀龙城，全国数千微商共同见证了靳飞扬的魅力绽放，百炼成钢，涅槃成皇，靳飞扬华丽蜕变，创下业界传奇的同时，也再次踏上了新的起点，开始他新的征程。2015年的时候，团队人数也扩大了，我们的年会规格也搞得特别好。当时的话，我们是在太原的凯宾斯基，因为太原是我的家乡，我们是在太原的凯宾斯基办了一场近1000人的一个年会。其实一路走来感慨很多一路走来这样的事情也非常非常多。但是我最要感谢的就是说，我们靳飞扬旗下的代理越来越多，忠诚的代理越来越多，能够多赚钱的代理也越来越多。安红始终保持着自己清晰敏锐的思路，加之有勇往直前的胆魄，亦有脚踏实地的低调朴实。一个女人的背后隐藏着顽强的毅力。她用3年的时间做基层代理、建团队、创品牌，创造了微商的传奇，更为自己和团队的每一位代理创造了丰厚的财富。2016年的9月，杭州迎来 G20 峰会的各国首脑，180多公里之外的上海却迎来一位追梦人。安红带着她的靳飞扬落户上海，多燕寿成为新的征程。现在我又来操盘多燕寿产品，其实对于我来说又是一个新的挑战。为什么来选择多燕寿？是因为多燕寿具备很多我不具备的东西，包括说天使阁这次给我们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补贴，其实我觉得都是一次非常不错的机会。我们来到上海第1个星期，我们就创造了靳飞扬团队，我们就创造了1320万的业绩，回款公司的业绩，而不是零售额。如果说按照零售额的话，可能要破亿了。我希望我们靳飞扬团队是每年都有一个新的台阶，每年都实现一个跨越。我经常对代理们说，我对大家的要求不高，
我们只要每年能够把握住一个新的红利、新的模式，用最好的产品、最好的背书让自己赚到更多的钱，让自己的团队得到裂变，我觉得这个是我想要的。从成立那一刻，靳飞扬就不曾停下自己的脚步。靳飞扬，新晋商的一束缩影。晋商儿女在晋商文化的引领下，通过自己的努力越做越强。当时很多人不理解，说你的团队为什么要起名为晋山西？我说山西虽然说我们看起来它是非常有这个地域的这个局限性，但是我们来想一下，晋商精神，无论是在茶马古道，还是说到了我们现代的这种商业社会、商业文明以后，我觉得其实它都可以作为一个商业法则，让我们后人去值得这个学习，而且去传承下去的。安弘一次次蜕变，直到今天，走到了微商产业链的顶端位置。即使困难再多，但他们从不绝望。支持他们勇往直前的，始终是心中的梦想。现在有点自己的小小情怀，我想看看自己的能力到底有多高。当然，我也非常感谢我的家人、我的爱人对我无条件的支持。如果说没有他们，我不可能从一个小小的仓库到我们在太原拥有了自己的200平米的办公场所，以及到现在我来到上海发展，我们的靳飞扬有一个更高的一个跨越。其实我最终的想法是通过我们这次和多燕寿，以及我们下一步的和天使哥的一些战略合作将我们的线下门店扩充到1000家，然后真正的实现上市的一个梦想。可能上市别人觉得很远，但基本上从我们现在的规划来说，因为我们同时有电商平台，我们下一步可能还会陆续对接更多的资源进来让代理们跟着我们更有希望，更有未来这就是我想简单说的一点。所以说，一个小小的团队到我们拥有自己的品牌，到我们现在借助更大的平台实现我们上市的梦想，我觉得这一步会越来越近，越来越近。那么可能上市的话，对于很多小代理来说，他们可能觉得是遥遥无期的。但是我想，只要我们的平台越来越大，只要我们靳飞扬的口碑越来越好，只要我们的传播度越来越广，最终受益的还是我们代理。为什么？因为当以后每一个想做微商的人，他们想到的第一个想法就是做微商找靳飞扬就对了。那么你是靳飞扬的一员，他们就可以找到你。3年豪情写春秋，3年征程重辉煌。3年的时间，靳飞扬从无到有，从小到大，一次又一次书写着传奇。滔滔黄河水已目睹了靳飞扬的传奇巨变，浩浩黄浦江将再次见证靳飞扬的灿烂辉煌。